今天要介绍这一组呢是爵士鼓加麦克风，那旁边这里呢是那个它的包装外盒，它的这一组算是蛮大型的一组乐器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介绍一下它的那个界面。首先呢，那个它有附2支鼓棒，对，鼓棒可以敲击，它每一个鼓面呢都有不同的声音。然后那个按钮，这个是那个配乐的按钮。然后还有那个 tempo 可以选择快或者是慢。然后声音大小，这边就大声，然后这边就小声。然后 stop 暂停，那也可以录音哦，可以自己秀一下。播放有没有？这就是刚刚自己敲击的那个配乐。好，那现在这边是那个模式的选择，这个就是这个它就是会有一些内建的那个打击乐器音乐，然后还有就是。这些都是一些内建的配乐。那这个就是按键，每一个按键它会有不同的那个乐器的声音。然后下面这里还有脚踏板，脚踏板也会有不同的声音哦。这个就是左边就是拍手，那这边就是欢呼声。对，然后那个还有它这里还有一个功能就是。它可以调节高低，大概60公分到100公分，所以各年龄层的小孩都适合哦。那还有麦克风，麦克风是真的有声音哦，有没有？真的有声音哦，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先来玩一下吧。这一组好玩的爵士鼓，赶快来试看看吧！